今天的晚上，除了满屏的湖心雨啊，那么热度不减的还有俄乌战争这几天因为美国和德国这个已经做出了最后的决定向乌克兰提供这个M1A1还有豹2主战坦克。德国同时呢，也已经对外宣布了，就是使用豹2坦克的第三国，援助乌克兰豹2坦克不必征得德国的同意，爱谁卖谁卖，爱谁给谁给，这个口子放的大就在这儿。为什么呢？这个豹2坦克这性能号称世界第一嘛，不是？这个70年代推出，那时候还是西德的，推出了之后因为它这个无与伦比的机动性看过几个短视频，这豹2的机动性真是不得了从起静止状态到30多公里的时速，这个中间只需要6秒钟这不是坦克了，这快赶上他妈的家用车了，是不是家用 A6 车什么的这个还看过他这个，比如说这个翻山越岭的功夫3.5乘1.5米的大的战壕那堑壕，你看那个豹2，真可以说如履平地说越就越过去，要不想越过去，想玩点什么他妈的这个动力显示一下动力，那就直接把坦克的后屁股直接坐进去，然后都他妈在整个坦克从3.5乘1.5米乘1.5的战壕里头，冲将出去那就跟玩似的当然了，他过去之后，这战壕也就塌了，也什么都没有了。这个德国人这德国的技术这方面的东西不得了，那还是不得了。这个很多朋友都是军迷，军迷呢一说军迷这个十有他妈的6、7基本都是对德国。无论是2战时候的德军的军服还是德军装备什么的这个如数家珍者大有人在，是不是好是好，东西是好，但问题这个东西是干嘛对付谁当然了，这个什么武器它都是对付人的那么因为它卓越的性能，这个欧洲绝大多数的国家装备的都是德国的豹2坦克。德国的豹2坦克在德国之外，在欧洲各国说是有2000多辆正在服役的，包括什么 A4 是 A4，也包括更先进的 A6。那么这次德国呢，给这个乌克兰呢，听说援助的多少？是20多辆，30多辆吧。说一个标准的一个坦克营这样的一个建制的坦克那么你再加上波兰呢和其他的一些国家都已经明确了要给乌克兰提供这豹2坦克。我看到一个数字，就是现在加上可能是加上英国的挑战者加上美国，反正是乌克兰这一把呢，说能接收到300多辆的这个世界上最先进的来自于美国、德国的、英国的这样先进的主战坦克。你要是300多辆的话，这仗他妈的这么大，真就不好说了真就
就不好说。那么坦克联盟似乎都已经建成了，现在，但是现在呢，人们忽然发现了坦克联盟呢，仅仅是一个开始，仅仅是一个开始。为什么呢？波兰又在那说话了，是俄罗斯的死敌，这波兰又在那说话了。波兰在那对着北约喊话，波兰说，他借用邓小平的话，叫胆子可以更大一点胆子可以更大一点波兰的总理莫拉维茨基26号，朝这个北约喊话，说如果北约要是能决定向乌克兰提供战机的话呢，波兰将为此投下赞成票。赞成票，赞成票什么意思呢？那就是支持你这么干呗，是不是？希望你这么干胆子更大一点。那么呢，援助乌克兰的坦克，按他们的套话，按邓小平的话说，就是步子可以再快一点。那么呢，下一步，希望能够胆子更大一点的给乌克兰提供战机。那么你想如果从地面到空中要是这个乌克兰及其雇佣军整个的就被西方最先进的陆地和空中武器给武装起来的话，这俄罗斯这个仗是真不好打了是真不好打了。但是呢，也可能呢，我们是杞人忧天。28号，俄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最近梅德韦杰夫净出来放狠话了这个跟普京是不是有分工是不是梅德韦杰夫在社交平台上又发文，梅德韦杰夫发言的这个方式就是在社交平台上发文章，人家一点不担心你卖给他什么坦克呀，和你现在鼓动的说让卖先进的战机呀。梅德韦杰夫在文章里面痛斥西方国家试图为援助乌克兰的武器辩护的种种的做法和说辞。美国和西方援助乌克兰的时候不说吗？为什么要给他们先进的武器，不给他们坦克呀？是为了防止世界大战的爆发，是吧？那么梅德韦杰夫怎么说呢？梅德韦杰夫说，首先，保卫在欧洲无人需要的乌克兰，并不能在情况有变的时候使垂垂老矣的旧世界免受反噬。这是一句话。第二句话，他说，如果第3次世界大战爆发，很不幸他不会从坦克开始，甚至呢也不会从战机开始，不会的。你给他多少先进坦克，你再卖他多少先进的战机都没有用，因为战争不会从那儿开始。他们觉得这个太小儿科，这种战争形式太原始。人家梅德韦杰夫说了，不会从他们开始。他说，随后一切都必将化为灰烬。这是什么意思呢？一切都将化为灰烬，明白了吗？就是不跟你玩这些个传统的战法了，不跟你玩这些个传统意义上的两军对垒陆海空立体作战了，是不是？这就是承接了他们多次强调的，是不是？如果俄罗斯都不存在了，要世界干嘛呀？是不是？核武器就上了就上了。
哎呀，似乎是梅德韦杰夫说这话之前呢，还是之后呢？是不是？反正这个世卫组织是他妈有点毛啊，有点毛啊。世卫组织1月27号，更新了应对核紧急情况的药物清单。就如果原子弹下来了，你没死啊，你这个你得防辐射、防污染或者什么的啊，赶紧得有药吃着啊。那么呢，这个世卫组织发通告啊，更新了应对辐射和核紧急情况关键药物的清单，并且呼吁各国政府必须做好准备。那我说这是2007年以来世卫组织第一次更新这药物名单。那么典型的辐射应急储备，那说包括以下药物：什么叫稳定碘、普鲁士蓝，用于治疗呕吐、腹泻和感染的其他药物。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是不是意味着这个俄乌战争一场俄乌战争这个局面现在已经到了无法控制的程度了？今天又有条新闻说，俄罗斯马上就要开始所谓的春季攻势，大打特打，包括了乌克兰的西部了，已经。今天和一个朋友还在聊这个事儿还在聊这个事儿。我们家人跟儿子吃饭的时候也在谈这些事儿。2023年不好过，不是某个国家不好过，不是发生战争的对阵的双方日子不好过。2023年，人类的日子不好过。因为事实上现在应该说可以得一个结论，就是北约事实上已经突破了俄罗斯的所有的底线了。那你让俄罗斯怎么办呢？你让一个核大国怎么办呢？你以为俄罗斯会和北约搞宋金议和吗？你以为让这个北约把普京和梅德韦杰夫给劫掠了去弄一特别法庭，像审判萨达姆一样的审判他们两个吗？像徽钦二宗一样一次靖康之变，两个皇帝被掠走，连老婆孩子都一直在宫里浩浩荡荡，弄到5个城去吗？俄罗斯历史上似乎你找不到这样的先例和记录。当然了今天我在相关的这些关于俄乌战争，包括俄罗斯的一些警告的这些个信息短视频底下，我看到的更多的令我很吃惊。我看到的更多的这些跟帖呢，一种群体是不在意，毫不在意，觉得这是他妈的这是制造恐慌这认为是在这他妈的这个这个无关紧要认为他妈的这个事情还不如日本的核废水这个事儿重要这个甚至这个诅咒
俄罗斯大有人在，说俄罗斯兴风作浪，搅得世界无安宁日。啊，这个，调侃的人也不少，调侃的人也不少。我不知道他们能不能笑到最后，我真希望他们能笑到最后。到那时候，如果我们还有幸活着，我们也好捡个笑，是不是？哎呀，这几天啊，只要一谈俄乌战争这个事情，新伟哥都抱着传递出一些悲观的这个情绪，啊，希望大家免疫能力都比我强，希望大家生活的经验、大家的见识、阅历啊，足以通过反馈啊，教新伟哥在这样的局势面前能够气定神闲，临危不乱。谈笑间看，看什么呢？看世界化险为夷，有惊无险迎来人类命运共同体。谢谢大家。